从六月一日起，你生命中的王子即将出现。张栋梁2007年全新专辑《王子》，特别由李诗颂、李伟颂两大制作人联手创造全新音乐质感的张栋梁。可以痛了再痛，你可以错了再错，不甘心不闪躲，全为了张栋梁新加坡歌迷会慈庆祝福《王子》专辑大卖。